新任总统府行政院考试院政务人员及驻外大使宣誓典礼，宣誓人就位。中央选举委员会委员并为主任委员李进勇，台湾美国事务委员会主任委员林良荣，总统府副秘书长施克和，劳动部政务次长林明玉，全序部政务次长郝培之，国立故宫博物院副院长黄永泰，海洋委员会副主任委员蔡清标，驻汶莱大使李宪章，驻诺鲁共和国大使王海龙，内政部空中勤务总队总队长景延渊，观礼人员就位。宣誓，宣誓人举右手宣读誓词。鞠躬，礼成。恭送总统。